车呢？我是拿过来做保养的。我的车，对，我的车对。不可能，因为你的车在那边黑色上面，那个黑色的就是你的，对吧？不要了，他那个黑色的车。老师，老师来了，老师好。老师来了。大家好。老师好。你把手机笑容好慈祥的面孔。对。洗车这方面的知识，对，这个洗车啊，就像我们平常洗澡一样，就是怎样洗好澡也是有个流程的。对对，洗发露那沐浴露，沐浴露是要挑很好的那种。哇，这个很少，这个。我说这个话，哦，为什么突然就变了？要不要给你洗个澡啊？洗个澡，喷头了一下，就喷泡沫，喷泡沫特别好玩，这个好玩到爆。你这下雪，虽然我们其实我们没有见到雪，但是为什么？八十年。Come on with the rain, have a smile on my face. I'll walk down the lane with a happy face. 擦一下手手，擦不擦那个轮胎？擦那个脚趾，脚趾头。怎么擦？啊，这样就擦的很好嘛。哎呀，这个就别看了，我这是什么？矿洞都没有了哦，矿洞掉了，而且你还有全都是自由。他那里还唱歌，唱一个全都是。唱啊！有一点，就是我皮肤没有那么硬。没有那么光滑哈，是吧？对，这个师傅一直在说。他的皮肤啊是这样子的，是红色的。沙子，把那个皮肤刮伤。是吧？那么我们洗干净了之后，我们不能穿着湿衣服出去啊，那样容易生病，是吧？对。我们油漆也是这样的，特别是水珠，它就是会进去阳光。好，表情真的是冷的，有那么感觉。好了，别表情了。凸透镜。说什么呀？凸透镜。凸透镜，对，凸透镜，凸透镜。凸透镜。越来越好用。就是，是大二初二的上学了物理的，是吧？往下按。哇，我们有专门的擦车外的毛巾啊，来，你要吗？来，我要来，一人拿一个，怎么四两半吧，一人擦一点。哦，这里还有蓝色的毛巾，叫蓝色的毛巾，蓝蓝搭配钢丝，兴奋，可以啊，洗车听唱歌对吧？全都是泡沫。好了，现在这辆车已经洗干净了，我们。要准备下一辆车，让你们感受一下。我又不是洗车一辆车，觉得怎么样？不干净，觉得很好，绝对能行的啊 ！No problem。啊，好，来，我们把这辆车移开吧。好，移搬搬。我是开。哇，好高！我在旁边发现了青苔，家里面哦，看到没有？青苔看到没有？那么脏，有一点脏。这个讨厌你的时候了，现在我就需要你们了。来，现在第一步什么？洒水。洒水。洒水，来，我们用机器洒水啊。但洒水我差点就，我怕你控制不住，我后期你就会把我这个拉倒。这是什么？是严肃的事情，对，是严肃的事情，还有说是快乐的事情，我真的搞不懂，说到底是严肃还是快乐？你来啊！哇！抽风了他。水魔法。那下雨了。妈呀！救我！我气死了！这我来了。哎，你们两位啊，好，我们冒充血汗的熊来了。好狰狞的表情，你看。不，我要打个马赛克就行了。Oh my god！ 我一定不会满足你。
你来，我来，你来吧。配合，工作是配合的，是吧？不要来了一个比较温和一点的。觉得那个师傅肯定要少女心，弄出个粉丝，看着。好，鸡皮疙瘩，太棒了。他们还真的是把事情做绝了，就看得更爽。这是什么车？你猜得出来吗？这是一辆白色的车。哎呀，我被挂住了。真的是。你先来吧。哎呦！又来了，第三遍了。我们这期的问题什么？潘振林为什么唱歌唱了几遍？一共有多少笔？你看他的衣服掉了。别要吗？谁？别要吗？别要，算了呗。好干净啊，是吧？起到了洗车功。你的话，要不帮他们一下，把他们换一下，你也插那一点的上面。哎呀！哇，好高！我也不知道怎么他推出来的。啊，那手短了，插不到了。哎，你别抖，好恐怖！谁在抖？你呀、啊。对呀、啊。只要哪有脏就要擦。够干净了吧？你觉得这个干净吗？看着。你，班长，你觉得这个干净吗？我觉得。看班长。舔一口吧，你觉得干净吗？吓死宝宝了。洗头，先洗头啊！对。先洗头。洗头，为什么要洗头？因为它是车顶很。哦，洗头，潘振林就被这个伤到了，好搞笑。就是，不用了，潘振林不要了。咱们这些老干部可以退休了。我拿一个奖。往下面压，往下面压。配重。往下面压。像我们这边的衣服。洗车有没有穿件好的？啊？拉锯子，双方打开了拉锯子。我比预期大。我不打。拉，继续拉拉。哇，洗眼睛了，是不是？要把毛巾拧干呢。还要拍照，笑容好傻的样子。好，现在让我们看一下你们的工作成果啊。哎，好干净。看，这里还有黑色的。你看我去那个亡羊补牢，是不是啊？老师说你们地方做的还不错。太不错了，我们得了满分。哦，不是，钢圈儿。几分？我后面。遗漏了，你哪个地方？你不捡。这里，你看，这里，是吧？这里遗漏了三个地方啊。我也不没听。这里是擦掉了，看到没有？然后你这里都没有擦。嗯，看到它就漂亮了呗，是吧？这里啊也没有擦腻啊。你们亡羊补牢好有没有好啊？不好了。好了，今天是检验吗？还好吧。还好。那你们年龄大一点，应该要漂亮多了，我看一下啊。刚才亡羊补牢，看没有？亡羊补牢，赶紧。另一个来看。对。对。啊。洗掉了。这太快了。什么？你看，哪里有啊？根本有他们。对，没有。根本就没有。我看见了。拥有了啊。对。好，现在我们车一新卡洗完了，然后我们也进行了两边进行点评。嗯，这一边呢，
你要比这里好得多，要鼓下掌。只有一两个小地方，对，有点点没擦到啊。对对，啊，这两个朋友也不要无心啊，吓死他，说过就可以了啊。你们有三四个地方，没有，我们要谦虚。嗯，还是这个，你的擦掌还是不是很干净，对吧？好，好了。直达天的 X 电视，我不成功，你也成功，就是挑战成功，成功。从这一点可以看出来，你们丝毫没有默契，狂礼挥刀，请你们开车。我们下期见了，拜拜。Yeah. 觉得这一次洗车哈，觉得特别有意思，因为前面那个老师他洗的车很干净，还得很干净，然后就以为我们只要把那个车洗干净就可以这一期就结束了，后来开了个好脏的那个车，脏到爆，像那个在那个怎么说呢，就像耕田的那种车一样，原来在老家就那种耕田那个拖拉机好脏，然后我就去洗，觉得洗了之后别人喷那个水啊，就喷上之后大部分那个油就已经，哎，什么油？哦，泥土就已经被洗掉了。后来加上洗那个泡沫，就觉得那个泡沫像我洗手的那个泡沫一样。然后就这样擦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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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了之后，随着一冲，哐一冲，然后整个就干净了。全都是泡沫，我洗车时候全部脑子里都想着这首歌。我觉得以后可以边唱歌边洗车，这样说不定心情会更好，洗得会更干净，你们说呢？这次洗车，然后那个老师就特别像二次元的人物，眼睛都是笑眯眯的，而且他还把那个洗车比喻成洗澡，特别好玩。然后我希望呢，下次我再去体验 X 电视的时候也是这么好玩的。爸，回去我替你洗车，这次我是专业的，好。欢迎大家来到星期五卧谈会。哎，人呢？少了几个人。慈禧，哇哇，你们有没有闻到什么味道呢？有，闻到了发酵的奶酪，还有一个生化危机，那个生化病毒。那我们就看一看今天的问题吧。来，我们坐高一点。你们好，我马上就要到外地生活了。外地，哦，现在心里重庆吗？他是来重庆吗？应该吧，来重庆啊。也有点害怕。你们出门在外都会带些什么东西呢？什么东西？请给我加油吧，给我点勇气吧。好，给你了，给你勇气。好，啵儿，好了。带些什么东西？我会带照片，家人的照片。哎，这个可以，这个可以，很不错。就是、对对就把那个身份证拿出来看一下，就把你妈身份证拿出来看一下。你把你妈的身份证拿出来。这是牛。那你们会带什么？我吧，其实我觉得也没什么。知道你们都是初中一开始就是过一个星期就会去军训嘛？对。那个星期你们就对同学都很不熟。哦，但是有一次我在军训的时候，就是晚上，因为教官他们都睡着了嘛。当时因为我带的手机没有交给老师，就藏在被窝里面，因为我也玩游戏，然后就拿出来。但他们在跳床就跳，砰砰，说在跳，拍起来。结果凌晨三点钟，那个手机，砰砰烂的，我都要气死了。他们就说，我就一个男生在起床嘛，就拿床边走，我就突然就来了，怎么一踢，砰一踢开，我就立马就假装睡着了，我就笑死我了。好，就是那一次，然后我们那男生就很熟了，就全被拍戏了。交朋友嘛，就要找到一个话题才能交朋友。对，被教官骂了一次，来交流一下。不是，他们都在外面罚站，就我一个在那睡觉。你是你想带什么东西？对呀、啊。对，不是我的话，我觉得你这样做饭什么，就办个 WiFi。然后晚上就切成两半，然后晚上在视频聊天啊，就妈咪，我真的很好哦。对，比较想念我哟。对，折叠键盘，哦，折叠的那种，这么高级，我怎么不知道？我们这种农村的都没听说过，真的是。会玩。对啊，城里人真会玩。然后跟我一起学键盘的人都会被我吸引过来，我们就交朋友。
对，行会友，哎，很好哎，哎，不错哎。那我这是以黄金就是以歌会友，对，一个人两点半跑到人家楼下，嗨起来，嗨起来，就砰进门，吵什么吵啊？还有没睡觉了？还这么认真好好生活？啤酒瓶子下来，哎哎，我们绕弯，绕歪了，绕歪了，对对对，那敖子怡，那你想说什么？好吧，你先说吧，下一个敖子怡，带点智商，带点智商。还有呢，我觉得就肯定是因为怎么说，智商是很重要的。你出门难道就很傻的，又不知道去跟别人怎么交流，又不知道怎么去找住的地方、找吃的那种的。Hey Siri， 你附近有没有什么餐馆？找到一家餐馆，重庆火锅你要吃吗？我可以去，然后就就绕了一大圈。对，真的是。不，你们说的都不是这种的。出门旅游，你们说的带智商、带照片、其实都不是重点，最重要的是带上自己。对耶，你不带自己，你把这些还把还把家里的枕头给带去了。嗯，对，我的。我要把家里的床搬去。我要把我他把他的他把他那个叫那个房子不是他把他那个小区拿下那个起重机。这么拔起来，移走。复仇者联盟吧。我们家里有棵大树，很漂亮。能移走？对，移走。天天你来说什么？多带点书呀。哦哦，好爱学习啊！爱学习啊，学霸，学霸。可能我觉得陈志勋就带个那个吉他谷子就够了。对，要带吉他。露宿，每天晚上都不用去花钱租场馆，在那个街头。那还是问一下陈志勋。陈志勋，你去外面要带什么？带点钱，带点吉他，带点吉他，让他来回答吧。带程序员，哇哦，感情好啊，可是还在被窝里玩呢，但我不知道吗？你们那个不能用脚，听到没得？什么？只能不能用脚，听到没有？只能用手。还捡来。那张震远，呢？你就别问了吧。带程序员啊，明天就知道了。他都带你了呢。带他，那还是真的，你再回答，带点泡菜。我觉得还要带点酸辣粉，把家里的铺盖在走。你床铺这样多，我们都是以行会友，以言会友，以歌会友，他是以铺盖会友。铺盖就是被子，意思就被子就是以被会友。你确定你要带铺盖？其实我觉得真的，现在的人呢。带点衣服才是真的，你知道吗？带点衣服。其实你也不用想那么多，你因为你到了另外一个地方就会有新的生活。对，就很多朋友。等一下，一切从零开始。等一下，黄芩要带衣服，他到那种热带地区，穿件衣服轰没了，穿件衣服轰没了。不知道你对今天的问题答案？哦，答案。今天的问题回答是否满意？我很满意啊，我觉得我很满意。我也觉得。对，我也觉得。哎，我们已经带足够了智商，是吧？好，那星期五的卧谈会到此结束。出门记得带我们的话哟，听到没有？海外代购，海外代购，智商再找我。See you， 100包邮哦。欢迎来到星期五Game Time。不闹，今天我们有玩的游戏是猜猜他是谁？我是杨翔，他是黑手，我跟你说，他是黑手，我手没他是斧头黑手，黑手，我手没他，不要闹，不要闹，安静，好，今天我就先不说规矩，留个谜底，留个悬念，你们先。先不说规矩，你们先分队啊。好，按照我们的老规矩，黑白配。今天敖子怡是裁判，所以我们不能亏待他，听到没有？敖子怡最帅了，好，分队吧，分队。对，黑什么？黑白配，老规矩。黑白配。没有，再来。五，再来。你是黑的耶，你是黑手。黑白配，有，好，可以了。我们两个可以，不是，班长过来，两边的双屏，两排。好，我被我们的规矩是这样的，就是我们有一队会去猜，
猜的那一队他会蒙上眼罩，去被猜的那一队会找各种的道具来伪装自己，然后被猜的套强制硬套什么什么头套黑手套，听我说完，然后猜的那一队他会你们会必须要辨别他们是谁，然后就是辨别人数最多的那个人就赢了，对，就赢了。但是有一个前提，就是只能摸脖子以上，以上，脖子以上，脖子以上的就是头，头这一节，这是一个重点，不能违反。哦，可以问三，可以问我三个问题，然后每个人可以问我三个。你都是说的实话对吧？对，说实话。我上来就说的实话。嗯，这个主要是看我心情。心情。好，我们两边都已经。画好了，好，我就开始吧。好，剑心，你们这队是谁先？谁先来？谁要先？你们都这样排好了，是从你开始还是从曹九？好，曹九啊。嗨。我子毅。那你走了。我锤在那。这个我通过这边。脖子在哪？我脖子在这儿。王勋是谁？来。Yes。来。戴个帽子的。干嘛要写他？我这是新手，很老。变成新是你吗？很瘦啊，这里。哎，里面啊，在干嘛呀？就是新手，不是你。对啊，就是我。晒过。哦，好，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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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就是谁？如果你摸班长，就是耳朵比较小，就摸一下耳朵，超过了。然后。他身上有一股香味，对，他身上很香，他这里面有一股淡淡的香味，他头发很直，摸得很顺，他会弹吉他，不是，他一点都不会。我觉得陈思旭和班长，等等，这可圈小耳朵，小耳朵是黄宇航，黄宇航。脖子粗粗的，脖子粗粗的，绝对是我哥。对。你摸完了吗？摸完了，好，下一个。不说他摸的是谁吗？好高啊！哎，你说一下你第一个摸的谁呀、啊？你感觉？对，我好。这个好高。他不会搞忘了？好高高。你摸，如果你摸到脸最舒服的那个，绝是贺峻霖。他已经摸完了。对，他软绵绵的那个你。那绝是贺峻霖。好像我对他们都不了解耶。四摸完了。啊，不是。好，下一个。走，剩下的。王杰。王杰，记住，陈思旭后面就摸着有点短，他的头发。对，他头发有。王杰，我知道是你，不用说了。哦。警官，为什么要赶紧走？哎，王杰，因为他是我爱人，你说是不是他吗？爹。哎呀，下巴很尖的这个人，他有可能是故意的，故意蹲的，或者是故意站高的，戴下帽子，耳朵不知道大还是小，你可以把它往你肩，哦不能肩，半中的耳垂，他的睫毛很松，是吗？睫毛对，他就是黄晓豪，我哥，他是什么？睫毛不长，不是，他身上有香味没有？有哎。那个洗发水的味道，哎，你就不要闻了吧。我做谁了？哎，还有三个，还有三个。看你把别人杀了。不要摸牙齿。我可把你说了。你就不要闻了吧，再下一个，再下一个。走，有点恶心。你干嘛呀？下巴很尖，我知道是谁。还有一个吗？还有一个，最后一个。哎，这个好胖的，这个人胖，贺林，帽子给我甩。你有证明？帽子好，贺林你也嘟的呀？对啊，刚才那个，不要去摸刚才那个。贺俊霖，他是贺俊霖。好，就。啊，对，哎，这踩到我了，这谁啊？警察，为什么带我走？我是无辜的，谢谢你在哪？哎，对，你，哎，刚想了，
走好想要走了。我等一下，我试试是不是？啊，我要试试。没事，我没看见，没有放光影，我没看见。都是，一片漆黑。哎呀，我忘了刚才。这不是咱，这是不是咱们选中队的一个？不是。啊，下一个。哦，算了。来啊，走。天助我开的呀。要不你记着哪个？那是不是？那我现在想起来了。那是不是那个？为什么？四底下最文静的那个。陈思旭。不是。有陈思旭。对他最文静了。那我那他怎么了？安静啊。啊，这波头发就是要是我哥。哇、哦。哇、哦。可以脱什么？可以不借帽子吗？可以脱什么？管你的。嗯。对呀、啊。想脱谁？不对。我觉得我们现在像每个人为什么走到最后一个的时候都要闻一闻？你也说想玩游戏？当然，那你要先过来。我知道这是谁了。他谁说的？你说谁？叶无知，绝对是叶无知。哦。他们都蹲下了，你要蹲下吗？你在哪儿啊？这谁呀、啊？这是阿红。这是你。那我不蹲下了。哎。高高，我蹲下了。最后一个了。你是最后一个了。我们要。哎，你摸我干嘛？我发现。因为那个军的时候。你只要垫着垫着肩部，你不要别捏别人。他是不是试一下？不是。让我来迎接地震心。欢迎阿红。摸摸他头上。他的哎，别了，他第一个。我知道他，试一下最安静的。对，就是他。我知道他。你知道他？我发现他们都最后一个。小芝麻。我现在是要还我知道。你先问。可以啊。最后那个一路说，我觉得在这边。然后我觉得倒数第二个肯定是反手。第一，倒数第一个，我认为是应用之物。我觉得阿雷味道，就很像应用之物。你的味道哦，这个词。哎，最软的那个是谁呀、啊？最软的那个。不要提问。不是应用之物，你说。放过。好，可以了。哎，还有一个，这是我。啊，没有啊，转身啊，等一下，先不忙摘眼罩啊。啊，你们可以转，随意画下顺序。然后把衣服那些全部脱了。对，把道具全部都脱了。多谢提醒。知道。好，三二一，摘眼罩。真的对。我就说是你，我就说是你嘛。他很尖的。他们换位置没有？你就觉得？他们俩随意换了位置的。我觉得我现在好失败。哎呀，等一下，真的，他好相信。你们现在可以讨论一下，然后讨论出来他们是换了位置的，因为然后你们就可以猜出来谁是第一个，谁第二个。绝对，倒数第二个是班长，绝对。对，倒数第二个班长。最后一个绝对是，我觉得第二个，最后一个是他，我觉得是他，应该是他。练肥真的是，我觉得我刚摸，我刚摸他，我要摸他，这样的嘞。Don't摸，我感觉他第一个是他，第一个因为我摸着他脸比较胖一点，而且我还揉了的，他是凸出来的。你看贺峻霖比他还要胖一点呢。不啊，他明显哟。他要胖一点，但我觉得是贺峻霖是第一个，他们俩换了个位置。这是我的意见，一二三四就是。我一十个点之后谁赢了？好、啊，谁赢了？听谁的？我来。哇，好古老的报告。十个点。One, paper six。十个点。好，你了。一二三四啊，不是一二，哎，一二三四。一 ，wonderful， 三，这是好，你们摆回原来的位置。一二三四，还是没原来的位置。对，就是摆回原来的位置。猜着猜着 ，wonderful， 精彩，不愧是我们的卧底。我跟你说，必须是一二三四，妙啊，妙啊。没事，还有你们这边有一个。好，我错了。好，我们现在这边这两队也换装完成了，然后班长，你们这队谁先开始？那边，从那边开始。那边好。第一个是思旭啊，思旭。陈思旭加油！陈思旭，给我们透露一点信息啊，记得。陈思旭，帮我透露信息。记得那个，如果是地震心的话，就卷毛，你要记得摸头发。然后黄芩的黄芩摸脖子啊，对后面有一颗痣，对，没有我的脸。陈思旭 ，Are you okay？ 不知道，我想陈思旭，你摸的第几个？我感觉陈思旭有点迷茫。说一点，陈思旭，你好，是我哟，是我。
对，就是我姚霞。明明是我。什么？明明是我哎。好。第三个。讨厌呐。对，第三个。丧心病狂的一对。怎么这么高？你在这儿。你们好讨厌啊。丧心病狂。比班长还丧心。你们好讨厌。我。这个人是我啦。这个人后头好。丁德鑫，丁德鑫后头，话后面很长。他们怎么还有语音功能？就是，不是说不能语音吗？因为我们是 Siri， 这个是最高的一个。好高！天哪！最高的巨人，巨人最矮的。不，那是我才是我。你们在杰罗汉吗？还有什么？超可爱。谁来牵扯我？贺峻霖，我在这儿。贺峻霖，透露信息啊！好。你摸到什么就跟我说，我就说。对，第一个。在哪儿啊？爹。这儿吗？嗯。还丧心病狂，我只能告诉你。有头发吗？有。不要护住，不要护住，不要抵抗。怎么还戴了个帽子？这是不是跟我一起视频跨年的那个？我怎么？好吧。就算是吧，算是吧，好像是吧，应该是吧。下一个。味道。难道？肯定是我哟。对吗？终于不坏。艾莉，别摸我帽子，真的。还能这样？你接了干嘛？人气帽子吗？把我帽子接了干嘛呀？这个感觉。这个人感觉凉爽。不要摸我脸啊，真的是。我感觉姚翔的声音从左边来，从右边来，从上面来，又从下面来。哦，我知道他是谁，他是不是那个他自己的那个人？对对对，是他自己。哦，第几个？你在做了哟。贺峻霖，还有一个呢？这怎么越来越高？这个表情，这个脸在哪？你下来，脸在哪？你把手抱下来。这个表情做得好好，表情包。哦，一大堆，不要弄成小厨师。怎么了？你是被绑架了吗？不，我知道他是谁了。第几个？第四个。最后一个。嗯。嗨，多少？哇，你们每次摸完一遍就要换位置。啊？啥？还换位置？啊不，没换位置。没有换位置，没有换位置。这个脸怎么这么肥？我只能够只能祝你们好运。都给我了。你这句话肯定。都给我了。第一个据我所知，应该是严浩翔。我跟你说，严浩翔身上有点味道。他怎么那么上钩？有点香，有点香，有一点香。没有班长的重。悠悠，是我哟。这才是我，刚才错了。那个肯定就是严浩翔。你们这个。你不要随便打别人好不好？这还能打人是吗？这才是我。你闭嘴。闭了，像3D环绕一样。妈呀！哇塞！裁判他没有犯规吗？这是什么？哇，那是什么？那是什么？什么东西啊？这都是什么东西？这些都哪里跑过来的？嘿，班长，你人呢？啊，在这儿。进去。你让他，等一下，我先把粥出来。你下来。哎，等一下，他们这样换位置，我们最后怎么猜？没有换位置，真的没有换吗？没有。啊？是不是第四个？是不是？精彩。对，第四个。我知道不？第四个不是丁德鑫，你摸他后背，哦，摸他脖子。你的话，你的意思是？哦。班长，你就自己走吧。什么？你别这样好不好？算你这是个什么？这什么？这脸吗？这是哪？你干嘛？是不是非常不像？你干嘛？啊，这个，谁在打我？这戴了个帽，我看一下这个身高。这七六。这个身高。班长，你把他们挨个抱起来。也好想。下一个，这。哦。是我。丁德鑫。啊，我
是了，肯定是。下一个，下一个，有没有到？下一个。下一个怎么来着？哦，有人打了你一刀。赶紧把他们挨个抱起来。我感觉我入了贼窝。鸡入老虎窝。摸他脖子。哎呦！摸脖子。哪儿腿了？什么？这什么东西？爷，班长，如果是第四个的话，就摸他下脖子试试看。这是个人吗？哎呀，不摸了。我是第一个。班长，别摸。站上，站上。爷，脸，爷，哎，你不要动他。脸在哪儿？在这儿。这是头。这是头。脸在这儿。哦，知道了。你们换位置吧。这是我觉得。哇，你们还要测？好，测道具，测道具。你们站一个。哈哈。哥才累死我，知道吗？我第一次这样子。哥，摸我的，摸的，摸我脸，摸我手上。你们可以讨论一下。还能摸吗？不能。哦，可以。我觉得最后一个。我是第三个，你们爱信吗？我已经撸挂说。最高肯定是黄鑫。对，反正要把帽子给戴上。这个是我，真的是我。第三个是你。不，第三个绝对不是我。这里有蜡烛的好吗，兄弟们？对对对对对对，你应该在这个位置。阿杰在第二个，对不对？阿杰在第三个。他应该在第三个。我在第二个，我在第二个。你们不要语言。第三个，第三个。哎，就是就是就是。对，哎，是的。确定这个吗？确定。确定吗？确定。你们站我原来的位置。Wonderful， 我怎么把你我去？服了服了服了！等一下，我现在有必要让你们看一下他们原来的样貌。你们把原来的道具都拿下来，这就是我们的还原场景。天哪！天哪！天哪！哎呀，但是最终还是你们赢了。不，我不啊，我服。你不服？你不服？跟你说，我跟你讲，我要跟你们讲。我举报，你还投到我这儿来了？谁？投诉无效，驳回。他比较矮，也想想不想摸，他只能摸到你这里啊，对不对？他说我可以举起来。安静。他不知道。等一下，我们这次有惩罚的，惩罚我们这次玩的。What？很厉害。我们这次的惩罚就是，输的那一队人就穿着这一队的衣服，你们当时现在的装扮。做一个搞怪鬼脸放在我们的官博上，请大家敬请期待。哇哦 ，wonderful！窗外阴天了，音乐低声了。我的心开始想你了，灯光也暗了，音乐低声了，口中的棉花糖也融化了。
起了，你要说话了，还以为你心里对我又想念了，怎么你声音变得冷淡了？是你变了，是你变了。灯光熄灭了，音乐静止了，滴下的眼泪已停不住了，天下起雨了，人是不快乐，我的心真的受伤了，我的心真的受伤了。爱上歌茶来，这个这个唱唱，哎哇！唧唧复唧唧，木兰当户织。不闻机杼声，唯闻女叹息。此词为两个词，女无所思，女无所依。樵夫模样的桥嘎哟盘，桥嘎哟盘，月黑风高夜，杀人放肆。哎呦，黄天给你讲这个干什么？